只要点击2次，场外的观众就会露出一位女生，再把这位女生拖到左下角，右滑女生让她从飞机头面前经过，飞机头瞬间上演帅气灌篮，直接嗨爆全场。全民脑洞高手最新关卡：篮球高手帮助飞机头投篮。我们点击飞机头，他会做出一个进攻的假动作，接着点击投篮，他会来个后仰上分。没想到被星星的一个上勾拳直接拦截。如果我们点击场外观众2次，会出现一个女生。这时如果点击投篮，飞机头会害羞的看着女生，结果篮球被星星一拳打飞。看来想要投进这个球还是需要点手段。我们先用左手按住星星的裤子，右手再点击投篮。当星星想跳上去拦截时，会发现裤子掉了，这样我们就成功投进一个球。接着通关后，他说本关有多个通关结局，那就再来一次。如果我们选择球员，就会有一位队友登场，这时再点击投篮，没想到队友从身后一跃而起，来了一个3分灌篮，最后的风头都被队友抢光了，虽然进球了，自己却落得了悲惨的结局。如果我们点击场外观众让女生现身，再点击球员，接着再投篮，星星还是会拍飞我们的球，然后会被队友完美接住，并且一球打到了星星身上，来了一个反弹进球。当你一脸茫然之时，不料风头再一次被队友抢走。这老六我真的服了，这一次一定要抢回这个风头。